就让我爱你没有了自己，幸福的光阴黑暗中深深吸引却对敌，就算生命说声无忌，只要拥抱瞬间的默契，就让我爱你。我确定我没想到这么多年前没错，这位型男就是我今天要采访的对象，通杀全龄女性的梦幻偶像周渝民。Hello， 所有风行网的网友们，你们好，我是仔仔周渝民。仔仔周渝民出现在内地观众的视线里时，大多是这样的：不错，没这样欺负人。谁没联系过？谁没求过人？我们做点事不容易，没钱没背景。而这次他做了一个不同以往的尝试，首次出演古装戏，在忠烈杨家境中饰演杨三郎。我其实常常会在拍戏前心里都会打鼓的，因为我都没有办法预料说 我会做什么事出来，我不知道我的表演的可塑性会是怎么样，所以相对来讲忠烈杨家境这部戏的话，我有很多很多的第一次的经验，因为我多年来其实蛮有古装戏来找我都我就不演，因为我怕戴头套，每天粘一粘粘一粘对皮肤不好。能够让周渝民摆脱这个怕麻烦的包袱，这部影片必有过人之处。一向很敏感的仔仔在第一次看剧本的时候就已经感受到故事的魅力而感动落泪了。我哭的点是亲子之间的东西，还有兄弟的情谊很浓厚，每一位哥哥都为了守护自己的弟弟做了牺牲，甚至是自己的家人，自己的爸爸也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儿子去做牺牲，这种牺牲是很伟大的，它是跨越很多世代的，所以我们有很多更多的时候是我自己去忽略那些事情，变得在演这部戏我感动了。演完戏第一件事就是打电话给哥哥说我们一起回老家来看看爸爸，太久没看了，想他了，但以前不会做这些事情，但那样的感觉就是从这部戏这个角色给我的启发。今天仔仔的表现让我有些意外，一直以为他不善言辞，如今却也对我侃侃而谈，不禁感受到这个大男孩成长了，但无论经历了些什么，他也依旧固执地坚守着他的自我准则。我觉得我的个性挺好的，虽然大家会有一个普罗大众的一个对于艺人的一个界定的一个方向，觉得艺人荧幕上跟私底下应该要一个样子，比如说荧幕上我是主持人，我每天荧幕上在讲话，你觉得私底下碰到他的时候我也可以把他当作是主持人这样的，我就逼你讲话，不管你心情好或不好，或者你觉得那是不是私人空间，那我是一个完全讲究私人空间的人，所以当很多人在私底下看到我的时候，我可以对你礼貌，但是我希望你对我的事情不要做不礼貌的事情，那时候我就会刻意保持一个距离，跟他讲说对不起，我不太喜欢这个样子，就你可以跟我聊天我都无所谓，你把我当一般的我 OK， 可是如果你既要把我当一般的又要把我当作明星来对待，哪有这种两全其美的道理，我这个我就做不到。一直好奇这样一个心思细腻敏感且内敛的花美男是在一个怎样的家庭中成长起来的呢？不知不觉的我们聊起了他的母亲，才让我如此惊讶，仔仔的妈妈是如此的可爱。我的母亲啊，她是比较疯狂的人，她是比较疯狂的妈妈，她跟我的个性完全一样，我可能像爸爸，以前小时候出去外面可能会逛街，我可能才初中年纪或者是高中那样的年纪，妈妈挽着我的手然后就会说等一下待会陪她去逛服饰店，我说好，然后他就说一进去，然后他就说你不要叫我妈妈，叫我姐姐，然后我就会觉得有点你在搞什么啊妈，这种感觉，所以两个是完全截然不同的母亲的类型。这位开朗的母亲注定是仔仔的幸运之神。我会入行的其中一项主要的原因是我妈妈，我陪朋友去试镜，然后彩姐看到了以后问我要不要演戏，我说我不演戏，我对人群有一定的恐惧症，我更不想说大家焦点放在我的身上，
回去我跟我妈当作是一个笑话在讲，那我妈就说宅你应该去，我说为什么我要去，她说你像你刚毕业然后还没开学，你不是想打工吗，你就去打工吧，我说哦，那如果用打工的逻辑来看待这个圈子我就看懂了，就工作嘛，就只是打工，我就不会对他有任何的责任，所以一开始我对这个圈子的态度是这样。大概入行两三年，第三年的时候拍了一部戏叫《战神》，然后我突然间好喜欢做表演这份工作，然后我终于找到兴趣，所以从此之后我就不讲说我还是打工性质来参与这个圈子。2002年，周渝民凭借这次误打误撞的机会接拍了他人生的第一部作品《流星花园》。一夜间，仔仔凭借其俊朗的外形和浪漫化的电视制作火遍亚洲，成为万众瞩目的偶像。而这位偶像真正开始的享受表演却是在5年之后。女同学，我上次跟你录音了，发了一张地图，你确定问我吗？陈林，刚不说话，同学，陈林，叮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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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陈林，哇，我觉得他有一个很大的区别，虽然他里面也都是年轻的人俊男美女的这样的一个组合可以归类成偶像剧，可是他又不像是传统流星花园那样子的戏剧类型，他是一本漫画的改编，那个在漫画里面他有讲他有很多地方是琢磨于人的心理，所以我就想说哇，我以前没有办法去了解这么深奥的东西，因为没有机会，所以在战神那样的戏来找我的时候，我就是边参与的过程当中边觉得好好玩，比如说一个动作或者是一个习惯加注在这个角色上面，这个角色就会完全不一样，导演叫我演一个卡，然后演了，然后他说再来一个，我每次都用不一样的表演的那个心境跟重点去诠释那一段戏，然后后来就觉得这个表演真的很好玩。个性执拗的仔仔从战神之后将全部的热情都投入到表演之中，在演艺生涯的高峰阶段向公司提出了一年只接拍一部影视作品的想法。战神之后我还是有唱片一些合约，在合约结束之后我就果断地跟公司讲说不要再让我签唱片合约了，如果我想发唱片，我希望是我想发的时候再发，那目前我不希望，因为我觉得演员的表演的这个领域上面还有好多东西还在摸索，那既然在摸索就会很多是不可预测的，包括我不知道演这部戏对我会有什么怎么样的改变，我会从这里面有哪一些收获跟启发，所以我就会很希望所有的时间都留给拍戏，只要我觉得好玩的角色，那不管他冷不冷门，我觉得很好玩，我就会想要去演。也许就是在仔仔这样的坚持之下，周渝民终于凭借《痞子英雄》里第二郎当花心喜感的痞子警察陈在天一角入围台湾金钟奖最佳男主角。比较开心的是有专业人士看到我的努力了，这就够了，这就够了，早些年的努力很多人去忽略，很多人宁愿选择只看外表，别人去看我在对于表演的一些执着的东西，所以当他愿意提名我的时候，我至少觉得你在某一方面的专业的人他愿意看得到我的表现，我觉得这一点就够了，真的很满足。如今已经入行10年的周渝民在自己的表演道路上不断前进，也期待着媒体与观众不再用外形去衡量他的分量，希望有一天实力派成为他的最终标签。可是每每遇到周渝民，偶像这个词总是挥之不去，此刻的他又会用怎样的心态去接受呢？如果有人这样说我会希望他是一个长辈，对，因为在长辈的眼中我就永远是小朋友，我的表演永远都还要再求进步，我是这样对待自己的。在你自己的工作领域上面，你自己选择走什么样的路，比人家去周遭的对你的一些声音好的不好的都来得重要。我自己也清楚自己有很多东西是还是不足的，这可以在我年轻的时候还有很多改进的空间，可以去在每部戏
演出的时候慢慢去修正这样的态度。